您好，欢迎收看今天的红树林新闻，我是陈柏伟，带来关心新北市淡水北海岸的重要消息。淡水中正路上的人行道工程在农历年前引发了许多风波，而在工程完工之后，最近也有不少游客来反映，有垃圾桶的数量大幅减少，很不方便。而对此，公所也表示，这只是一个实验性的政策，希望借由垃圾桶减量来观察实际的需求，希望能够在数量跟位置间找到一个最好的平衡点。来到中正老街，虽然是平日，但是仍然可以看见许多游客，而其中就有人拿着垃圾左右张望，就是找不到垃圾桶。原来为了要改善市容，公所收起了大部分的垃圾桶，而这样的新措施也让不少游客认为不太方便。他们会把我们丢，店家都会。比较难找啊，都没有看到。我们老街的垃圾桶，我们最近来实施一个减量的一个措施哈。那一方面，我们观察到，这个垃圾有很多的部分是由店家或家户垃圾拿袋丢到这个垃圾桶哈。那再来是希望说，垃圾桶的减量能够让我们老街能够更美观。那当然，我们有因应的措施哈。那如果是连续假期，我们会要求说增设垃圾桶出来哈，让大量的游客有垃圾可以丢纸的地方。而对此，淡水局长表示，长期来淡水中正路都是由环保局清洁队来负责清运垃圾，但清洁队发现，原本是为了给游客方便，但是却有许多住户偷渡家户垃圾，也因此公所决定要采取垃圾桶减量的措施，希望可以借此来观察实际的需求。实验性质了哈，我们希望说让游客有丢垃圾的地方，然后垃圾桶又不多，但是如果说真正这些现有垃圾桶还是不能容纳游客所需要丢垃圾的量的话，我们也会考虑来做一个增设回去哈。但是还是这么说哈，再多的垃圾桶都不够哈，所以游客还是要做教育哈，让他们知道说不要乱丢，把垃圾丢到适当的垃圾桶，这是我们的一个目标。区公所表示，目前规划是看情况来决定垃圾桶数量，一旦遇到连续假期游客较多时，会弹性的增加垃圾桶。将来希望透过长时间的观察之后，将合理数量的垃圾桶摆在适当的位置，希望可以借此兼顾游客的方便与清净的市容。记者陈柏伟淡水采访报道。